Hello， 大家晚上好。全球疫情方面哈，最近还是相肆虐当中哈，又再度的升温。可以看到马来西亚，我们昨天也确诊25854人，也死了一个78人哈。所以我国的死亡率最近是有开始走高了上来。然后全球方面，今天确诊162万2892人啊，全球死亡今天又多了8817个人。不止疫情肆虐哈，现在俄罗斯乌克兰又在打战。然后今天看到一则新闻说，俄罗斯他们现在正在征兵啊，27岁以下的男生哈都要登记，因为他们要入伍。所以这让人不禁在猜啦，俄罗斯会不会把这一场战争扩张到其他欧洲的国家。因为你可以看到现在他对西方经济的制裁是非常非常的不高兴。对俄罗斯的经济当然非常大的冲击了。很多人都说，当然西方国家也很直接的说出来说，我们的目的就是要让俄罗斯经济崩溃，然后让他整个国家陷入混乱当中了。所以西方这个经济的核武器能不能够起来个作用，当然是有待时间的证明。你可以看到俄罗斯他就非常的不高兴然后他也威胁说，说不定这一场战争会扩大，也是有可能会发生的事情。然后马股今天也是红红的一片下跌的考特397个，上涨的是239个。今天种植股当然最亮眼了，很多种植股都起了上来。因为 CPO 油棕的价钱最近是蛮高的，6779块一吨的价钱跟去年比当然是高了非常多。所以KLK 今天起了 5.2%，SIW Plantation 6.3%，根丁 Plantation 3.1%，大安 6.1%，HS Plant 3.5%，SOP 3%，JDASA 2.7%,TSHR 3.3%。 然后今天一些金属股也是有起啦，因为除了油棕的价钱走高蛮多金属的价钱最近也是蛮高的一个价位。所以你看到 P-Metal 今天也起了 4.1%，然后 Gamuda 今天起了 3.9%， 他拿到澳洲新的合约65亿。而我本身不停做一个选股服务James Stock Pick， 就每个星期会出一份选股的报告，然后上面会用价值投资基本面的方法来做选股。截至今天相当多选股回收还是不错的，像秦信也起了 5.1%， 收在2.69块。他最新业绩 QOQ 248%，YOY 8%。之前选他 before bonus issue 57分，也派了股息 4.5 分。这两年来有一个616%的回收，其他公司可能你要等12年。Aion 今天起了一分，收在1.43块，最新业绩转亏为盈。之前选它8毛钱，也派了股息 1.5 分。这一年六个多月也是有 81% 的回抽其他公司可能你要等4年。OpenSys 起了半分，收在 37.5 分，最新业绩 QOQ 进步 12%。之前选他 before bonus issue 35.5 分，也派了股息 2.4 分，这一年九个多月也是有 65% 的回抽其他公司可能你要等个三年。当然还有其他的选股这边不说了。所以这个报告上面是用基本面投资法，这个方法是全球退休基金保险公司信托基金公司，而很多著名的投资大师当中最出名的当然是巴菲特，他本身取得巨大的成功，他一度是全球的首富。
所以基本面投资法就我们会去研究这些挂牌公司的财报啊，年报季报来啊，挑选出各方面啊比较强的，比如说啊董事局成员的这个啊背景啊，公司未来利润的潜能啊，资产负债表啊，现金流股息的派发等等等，会做一个综合的考量。所以要强调，这绝对啊不是短期投机的一个做法，会 suggest 啊至少 buy and hold 一个两年左右的时间。那么两年之后啊，如果疫情比较受控，如果全球经济能够复苏，那未来这些公司啊发展到更好的话，那其实你赚钱的机会啊也是挺高的，那你潜在的回抽也不会低。So 啊非常欢迎，你可以来啊直接的 email 我，还是来 WhatsApp 我。我的 email address 跟 WhatsApp 号码在下面的 description， 还是你直接在我 Facebook 啊 PM 我都啊非常非常的欢迎。好，接下来跟大家浅聊咯，也是一家啊龙头的种植股哈，就是 IOICORPORATION BHD， IOICORP 啦啊，它的 CORP 是 IOICORPORATION。然后今天啊，当然种植股起嘛哈，所以它也起了一个一分。收在啊4块啊61分。该回20年3月啊熊市啦，他那时候只有3块54.4分齁。所以换句话说啊，两年来他的股价从3块54.4分啊起到今天4块61分。也是有一个 30% 的回潮咯啊，是非常不错的。因为你要知道他的市值 market cap,290亿的一家蓝筹股啊，非常大的一家公司，然后两年来还能给你 30% 的回酬啊，是啊非常不错的。它的 ROE 啊 14.69%， Net Margin 10.9%， 注意新业绩2月23号啊出炉的，可以看到 QOQ 啊， 啊进步了 78%，因为我们知道啊，它的收入当然是增加很多啦，也是油棕的价钱哈、哦、飙高啊，是有关系的。那么好 ，IOICORP 啊，它本身就是种植的领域咯，上游、下游它都有在做哈、哦。好，我们来看二月份最新的业绩啊 ，Second Quarter Financial Year 22年，我们来看 QOQ 哈、哦，按季来做一个比较。那么这个季度的业绩啊，其实是 above expectation 哈，超出很多分析师的预期了，因为他们没有想到啊、QOQ 哈，它的 net profit 增加了这么多。那么 QOQ 它的 revenue 啊，收入啊，从啊 first quarter 36亿增加到这个 second quarter 哈41亿 ，OK， 收入有增加。然后它的 PAT 啊，税后利润啊，也从 first quarter 2.8 亿增加到这个季度 4.9 亿哈，增加了非常多它的 net profit 啊。原因当然是因为啊，我们知道 CPO 油棕的价钱哈、啊、还在走高当中的，非常夸张，现在已经是差不多6800块了哈、啊、每吨的价钱。然后这个季度啊 profit margin 当然也是走高哈、哦，这就为什么它的表现是 above expectation。那么至于六个月来哈、哦、first half 啊 financial 22年，这六个月来它的啊核心的净利润也啊跟去年比增加了 74.8%， 去年只有 4.4 亿哈、哦，把来到今年 7.7 亿的 profit， 六个月的时间。当然有 exclude 掉一些 one off 咯，像 forex 啊 ,340 万在那边。那么好，我们来看上游齁、哦、它的 plantation。它的上游的 EBIT 啊，就是这个啊税收跟利息前 operating profit 啦啊 ,YOY 这六个月增加了 73.2%, 啊来到11亿齁、哦、它的上游。原因当然是因为今年啊 ,CPO 中油的价钱啊是对比去年走高了 54.7%。去年平均一吨是2782块齁、哦、把来到今年已经来到4305块。啊油中真的是飙高了非常多的。所以当然啊马来西亚真的是最近是啊不错咯，因为啊石油 Brent Oil 也高。油棕也高，这就为什么我们的首相非常有信心
今年的税收啊应该会啊非常不错的，那么明年应该也是会不错啦，如果啊石油领域跟啊油棕领域的贡献齁、啊、for 我们啊政府的一个税收。那么至于它的下游啊加工生产啊这些啊油脂化学产品齁、啊、也是不错的。它的下游的 EBIT 啊 ,operating profit 也啊 YOY 增加了227.1%、哦、对比去年来到2亿啦，这六个月的一个 operating profit。 那么、啊、原因是因为它的 revenue 收入走高，然后、啊、今年有一个 fair value gains、哦、5450万，去年它是 fair value loss 9060万，所以当然是非常好。然后它的 operating profit margin 啊也从去年 1.3% 来到一个 2.6%、啊、展望未来，当然我们 expect、啊、CPO 油棕的价钱啊至少在短期之内还是非常强劲。那么今天是一吨啊 6,779 块啦，那么会不会啊很快冲破7000块大关哦 ?OK, 是有可能会发生的事情。因为现在啊、乌克兰那边打战也对啊、全球的供应链、哦、更加的混乱，原本已经够乱了现在更加的乱。然后啊、俄罗斯当然它本身也是农业大国，它有这么多农产品，一时之间啊、西方国家跟它做一个切割、哦、经济上的切割，要让它经济来一个崩溃。所以相信啊、应该这些 commodity 啦，你说油棕啊什么都好，觉得短期之内很难 settle 哈、哦，他们的价钱应该还会持在一个比较高的价位一段时间哦，这是个人的一个看法。所以当然油棕如果高的话，对 IOICORP 当然油啊种植股啊都是一个利好哈、哦，因为他们上游可以啊赚很多的钱。所以总的来讲 IOICORP 作为、其中一家龙头，两年来、30% 的回抽，我觉得不过分、啊、算是合理的。 OK, 当然、公司是蛮不错啦，作为龙头它本身、这个种植的园的面积、啊、是相当大的、哦、在、啊、马股里面 ROE、14.69% net margin 10.9%, 然后、QOQ 这个季度进步了非常多。那么来临业绩展望五月份、啊、我觉得如果油棕还在、6000多块接近7000块的这种价位的话，它的、来临的一个业绩、啊、特别是上游、啊、应该会表现相当的不错的咯。 OK,哦、当然、聊那么一些还是要 disclaimer、哦、最重要的啦，就是那四个字买卖致富。 OK, 这、四个字买卖致富是最重要的。好，今天的视频分享暂时、聊到这边，如果你们觉得这个视频有用的资讯，记得把它 like 跟 share 出去、喜欢能够让更多人收获，也记得按订阅打开铃铛，以便能够以最快的速度来收到新视频的通知、当然最后、要感谢大家抽出时间这边收看、我们再会。Right.